小猫肺炎真的可能要了你家猫的命。大 S 的健康状况让大家意识到了肺炎有多么危险。今天我们就来说一下小猫肺炎到底该咋办。第一个，什么是猫肺炎？细菌、病毒还有支原体都能引发肺部炎症，也就是我们说的肺炎，严重危害小猫健康。很多小猫前期的症状不明显，等严重了再发现它就晚了。通常前期只是偶尔咳嗽，有点没精神，食欲有点下降，就像那个小感冒，很容易被忽视。等咳嗽更加频繁，呼吸急促，体温升高，甚至是张嘴呼吸的时候，那你再来宠物医院就有可能已经肺炎了。所以平时一定多观察小猫的状态，如果发现小猫状态不好，抓紧去宠物医院看一下。第二个，肺炎有哪些传播途径？一般分两种，第一个就是空气传播，生病的小猫通过咳嗽、打喷嚏，然后病菌通过飞沫传播到空气里，健康的小猫如果吸入了，就很有可能感染。第二个就通过接触传播，有病的小猫用的猫砂盆、食盆、水盆里边都可能掺有细菌，然后健康的小猫和它共用一个盆的话，就很容易中招。还有就是免疫力低的小猫，像刚到新家，疫苗还没有打完，那它的感染风险是最高的。知道了传播途径，那你就能知道怎么有效预防。那第三个，我们说一下怎么判断小猫感染了肺炎。经验丰富的医生都会拿个听诊器，开始听一下肺音，先确定一下肺部的情况。最直观的那就拍 X 光片，这个是正常的肺片，这个是不正常的肺片。感染之后就会有一块一块的白斑，然后密度很不均匀，纹理增多或者纹理变大，严重的还有钙化和空洞的现象。所以说肺炎只是一个症状，就是肺部感染。那至于什么问题导致它的病因，我们还要继续往下查。通常情况下会做一下血常规，看一下白细胞，还有做一下炎症反应 SAA， 还有呼吸道核酸，找出病因之后再对症治疗，治愈率会增加很多。第四个，如何有效的治疗猫肺炎？根据病因和症状不同，一般治疗方法也是不一样。细菌感染的话，一般用抗生素，像多西环素、速诺，还有注射的头孢，这些都是宠物医院比较常见、经常用的。要是病毒感染，一般会用抗病毒的药物，像干扰素、阿昔洛韦还有范昔洛韦这些。然后雾化也是很有效的一种方式，它可以让药物直达呼吸道进行消炎。期间注意补充营养还有水分，如果呼吸困难还需要吸氧，然后增加抵抗力。治疗时注意以下两点：第一个，给小猫提供温暖、舒适、安静还有通风良好的环境；第二个就是清理好鼻腔还有口腔的分泌物，保证小猫呼吸顺畅。最后总结一下，就是轻微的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咳嗽，你可以自己在家先用药，像多西环素、速诺都可以，然后配合果苷素缓解呼吸道症状。那自己用药3天，如果还不见好转，抓紧带医院去检查。刚才说了，测血、测炎症、测呼吸道核酸、拍 DR。如果发现肺部感染，就说明情况已经很严重了，就积极配合医生治疗，千万别耽误了，然后后悔就来不及了。还有什么问题，欢迎评论区大家咨询我。